不干了。陈医生，这么热的天，将近40度也不给人高温补贴。对啊，不是你们耍什么脾气啊？什么耍什么脾气？给高温补贴我们在干。补贴什么高温补贴啊？我们这西瓜你看，这从来没断过，绿豆汤从来没断过，又没热着你们。我们又不要西瓜，我们只要高温补贴。我们你绿豆汤你们自己烧的，你西瓜也是你们地里面种的，能花几个钱啊？你糊弄谁呢？你看看，这不是绿豆汤要供吗？要工本费吧，是吧？西瓜不要钱吗？是吧？你就是说你就他个20块钱嘛，是吧？人家干啥活你干啥活？你们两个一天30包50包，没超过50包吧？是不是？你这什么高温补贴？这空调开着，电扇开着，你们又不出房，是不是？就是装个车，就到处去装个车就行了。不是，我们就是搬运工，我们就干搬运的活，其他活我不可能给你帮忙吧？再说，你说最多50包，那还不是因为你们做的活少？你们做100包，我们也愿意搬，但是你做不出来呀，你怪谁？就是我们没有高温的这个工作，对呀、对不对？人家你说你去快递工厂，你撵个快递什么的，热得一身汗，你说要高温补贴还正常。你这我们这儿来要什么高温补贴啊？你开空调、开风扇就不用给了吗？那我朋友、我发小，就是那狗蛋儿和老田，他们在那个工厂也跟你们一样的工厂，也有空调。但是人家就给高温补贴啊，一天给50块钱高温补贴呢。你看你干的啥活，咱干多少活？你们干活的时候没有歇子的时候咱们干搬运工是最累的了。哎，你们总共搬了多少包啊？咱得我活是不是每天都给你干完了啊？你们做多少我都给你运到车上面、车厢上面啊，没给你少运吧？你多运少运不就这30包50包吗？哎，如果今天不给高温补贴，我们能赚多少钱？不干了，让你们滚吧！啊，不干了，我们干那么多天，把工资发给我。结什么工资啊？当时劳务合同上面签的很清楚，你们这什么态度啊？你这一天到晚的偷懒就不说了，还要什么高温补贴？我的签的合同都是干满1个月给工资，干不满1个月滚蛋。啥意思啊？你是黑心工厂是吧？你欺负我们啊？谁是黑心工厂？咱不能这样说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说，咱们是有合同的，对不对？什么合同？你30包、50包，不超过50包。你们那是阴阳合同，对不对？那你就咱不是高温的，人家每个月搬运工都是给4500、5000。我们给6000块钱1个月，你还要个高温补贴？你给钱把工资结了，我们就结什么工资啊？1天200。你干满1个月了吗？1天200，赶紧。按合同办事，咱们是按合同办事。你要么就是，咱不能无理取闹。你要么250一天给50块钱高温费。哎呀，那是不可能的。我跟你说，没有高温的环境干活，就你高温费，现在结工资。就你这个态度，我不给你减工资都是好的了。我刚刚还在跟我奶奶说呢，我说要是你们干得好，干满1个月以后，我看你们表现，我是可以给你们加工资。但是你现在这个表现，你主动问我们要，那就不一样了。你得了吧，我不给你要，你也不会提给我涨的。哎呀，好了，我说你们别想这个高温费了。什么不想？你要不发我工资，我去劳动局。随便你。那你走吧，你们走吧，你们可以走了。现在出去好像也不好找，就是嘛，哪有每天好的工作呀？你看哪个工厂每天给你绿豆汤供着，西瓜随便吃的，你哪个工厂有？这么好的条件，这么好的福利，你们还不珍惜，对不对？哎，你年轻人嘛，现在外面30、40度，你们自己出去找，你看哪个工厂要你们？不是老板，这么回事，我就听我发小说，他们工厂都给50块钱的高温费。对啊，我也想要。你不能听人家说，他们一天干14、15个小时，你也干14、15个小时吗？人家在室外高温下作业，咱在哪里作业，对不对？咱们在室内作业，空调开着。行吧，那不要了，那我们继续干行吧？那看你们年轻人的份上，你这次真是看不懂他们这年轻人。现在条件这么好了，他还得寸进尺。这次就算了，你们别没事找事的，好好的干，好吧？年轻人，好吧？我都30多了，别的工厂也不要这事。这就对了，是吧？咱们大家都互相理解，对不对？互相理解，互相帮忙。